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上电子。今天看到了一个测谎器的电路，感觉很有意思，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它是3伏供电，两个3极管，一个是8050，一个是8550，还有2个电阻，一个电容，一个扬声器。这个扬声器呢，可以用这种小喇叭，因为它内部呢是电感线圈和磁铁组成的。测谎的时候呢，人的手摸到这2个触点上，就把这个触点连起来了。由于人的皮肤是有电阻的，所以这个位置的阻值大小就改变了这个电路振荡的频率，从而改变了扬声器发出来的声音。因为人着急的时候很显然会出汗，那么它的电阻就会减小，那么也就是说它在撒谎的时候会使皮肤的电阻变小，从而使扬声器发出的声调升高。当手不触碰触摸点的时候，这个电路是停止的，也就是说不工作的。当人的手部触摸这个触点的时候，这个位置通过3伏的正极，然后通过 PNP 型3极管的发射极基极，然后通过电阻，通过人的手部，通过 4.7K 的电阻给这个8050的基极提供一个偏指电压，使8050基极向发射极有小的电流，从而极电极向发射极有大的电流。由于8050的极电极电压下降，那么很显然这个8550的发射极向基极有小的电流，发射极向极电极有大的电流。那么由于我们这个扬声器是电感，所以说当它有电流的时候，它会产生上正下负的感应电动势，因为它的电流是从小变大的，所以是上正下负的感应电动势。那么这个正电压呢，通过这个位置 0.01 微法的电容和 4.7K 的电阻反馈到这个8050的基极，使8050基极电压进一步升高。那么8050极电极向发射极导通量会增加。由于8050极电极向发射极导通量增加，所以这个8550的发射极向极电极导通量同样增加。扬声器的感应电动势进一步增加，通过这个位置，然后反馈到这个8050的基极。那么很显然，这个8050的导通量会进一步增加，直到饱和导通。那么我们这个8550呢，受8050的影响，所以它也会进一步增加，然后直到饱和导通。当8550饱和导通的时候，由于扬声器上的电流不再增加了，所以它的感应电动势就会消失，并且呢，这个电容呢渐渐也会充满。由于它充满了，那么这个正电压呢就不能够反馈到这个8050的基极，从而使8050基极电压下降。由于8050的基极电压下降，那么它极电极向发射极导通电流就会减小。由于它极电极向发射极导通电流减小，使得这个位置的电压升高，从而使8550的导通电流也会减小。由于它的减小，那么电感有阻碍电流减小的作用，所以它的感应电动势导向产生上负下正的感应电动势。那么这个上面的负电压通过这个电容这一端，然后加到了8050的基极，使8050基极电压下降。同时扬声器下端产生的正电压加到了8050的发射极，那么很显然这个8050的电流会进一步减小，那么从而使这个位置的电压进一步升高。又由于8550的基极电压进一步升高，所以8550的导通量会进一步减小。那么我们这个扬声器上的感应电动势会进一步增加，通过 0.01 微法的小电容 4.7K 的电阻反馈到8050的基极，直到8050完全截止。这时由于8550发射极向基极没有了回路，那么从而它也就完全截止了。它完全截止以后，那么我们的扬声器呢就没有了电流，感应电动势再次消失。这时3伏电压通过8550发射极基极 82K 电阻，人的皮肤通过 4.7K 电阻再次加到了8050的基极，使8050再次导通，如此往复循环，就形成了振荡，从而在扬声器线圈中产生了交变的电流，从而发出声音。电容的容量大小能够改变这个电路的频率，很显然这个电容的容量越小，频率越高。人的皮肤内阻越小，这个电路的振荡频率越高，从而改变了扬声器发出来的声音，也就达到了测谎的目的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